手吧。宝贝，别闹，好好喝东西。闹？你觉得我闹吗？我决定了，分手。可不可以小声些？周围那么多人啊。小声点，怎么了？敢做还不敢承认了？你要不说我怎么知道呢？好，那我问你，你昨天晚上出去喝酒了是吧？是啊，蘑菇一起喝的。那你口袋里贵所的名片是怎么回事？我求你了，那么小声点好不好？怎么了？还知道丢脸了？那你和我闺蜜打情骂俏的时候怎么不觉得丢脸？我天哪，我错了，咱们回家说好吧。不，我不回家，就在这说。怎么了？怕我把你的丑事都抖露出来？我想起来了，那天晚上你没回家，也是和他在一起的。你们两个怎么能做出那么龌龊的事情？走走走，回家，走走走。茅台，你太自私了。还有大姐，你干嘛呢？啊！还有你们干嘛呢？走，回家。哎呀！你这人，你媳妇长那么好看，你还去什么会所？她闺蜜这打得不好看了。